就是调松紧的那个螺盘，这个螺丝就是这个是吧？嗯。哦，然后要亮到那个缝隙跟这个传感器这边是吧？嗯。OK， 就这一个螺丝可以调。有两个螺丝，你松了之后它可以转。哎，就一个，嗯，就一个，我看到了一个，两个，有两个，两个，你看这里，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哦，这边还有一个，有两个螺丝，这边一个，这边有一个，后边。